Hello， 大家好，这里是 Time Traveler， 让您了解各类故事的频道。今天的主题是睡觉打呼是呼吸中止症吗？想要睡得好，其实不是这么容易。壮世代随着年龄变化，肌肉张力下降会连带导致呼吸道收缩。打呼就是睡得好吗？起床的时候觉得头痛怎么办？睡觉打呼其实很有可能已罹患睡眠呼吸中止症。根据美国研究，睡眠呼吸中止症在中年男性、更年期后女性族群里至少占2成以上。医师提醒，睡眠呼吸中止症会出现9个症状。阻塞型睡眠呼吸中止症是什么？亚东医院胸腔内科暨睡眠专科医师表示，正常人在睡眠期间呼吸道是畅通的。阻塞型睡眠呼吸中止症患者的临床症状为上呼吸道塌陷、喉咙的软组织塌陷，呼吸时就会引起悬雍垂震动而出现呼吸不顺畅、打呼甚至缺氧的情形。当阻塞型睡眠呼吸中止症患者的肌肉过度放松，就有可能完全堵住呼吸道，导致呼吸困难甚至停止。睡眠呼吸中止症常见于男性、扁桃腺或舌头较大的人，以及脖子粗、下巴短、上颚窄的人。另外也常见于肥胖症、糖尿病、耐药性高血压、慢性心脏衰竭患者。其他可能的危险因子还包括抽烟、长期有慢性鼻炎、具有睡眠呼吸中止症的家族病史。睡眠呼吸中止症的症状，以下为睡眠呼吸中止症的症状。1. 持续且大声的打呼。2. 睡着时有时会呛到或需要喘气。3. 没来由的嗜睡，总是睡不饱。4. 起床时感到头痛。5. 睡觉时常跑厕所、夜尿症。6. 高血压。7. 记忆力下降，注意力不集中。8. 情绪暴躁或感到忧郁。9. 性欲减退。10. 起床时觉得口乾舌燥。睡眠呼吸中止症的治疗方式。现行治疗睡眠呼吸中止症的方式如下。1. 正压呼吸器，在睡眠期间即有小型的床边设备，持续输送正压气流，以保持呼吸道畅通。2. 止鼾器，轻中度睡眠呼吸中止症可利用可置化的止鼾器来扩张呼吸道或减少呼吸道塌陷。3. 手术治疗，手术治疗适用于无法耐受上述治疗或治疗失败的病人，也适合解剖学上明显可利用手术矫正的病人。4. 行为疗法，改变睡姿，建议体重过重的患者减重。打呼就是睡眠呼吸中止症吗？医师说明，打呼不一定是睡眠呼吸中止症，不过有1/10的打呼是睡眠呼吸中止症，还是要多加留意。如果不知道自己会不会打呼，也没有枕边人帮忙观察的话，现在有一些手机程式能帮助观察睡眠是否有呼声，呼声音频高高低低，中间有中断，这类人罹患呼吸中止症的机会较高，建议进一步来睡眠门诊检查。至于睡眠期间发生呼吸中止会有什么影响？当呼吸中止达1分钟，身体会开始缺氧，心跳也会变慢，这时大脑会强迫患者醒来大口喘气，这会导致患者无法拥有持续的睡眠，更可能增加潜在的健康风险。避免打呼方法，口腔肌肉运动训练舌根。医师表示，轻微打呼患者想要避免打呼，可在家做口腔肌肉运动来训练舌头、上呼吸道软组织张力，训练频率为每天至少做1次。另外，吹笛子也会有帮助。亚东医院睡眠中心技师说明，除了口腔肌肉运动之外，建议有打呼状况的患者可以侧睡，像是抱着枕头睡觉，或是在衣服后面缝上网球，帮助保持侧睡姿势，以此避免仰卧造成的呼吸道塌陷状况。如果上述方式都没有办法改善的话，建议到睡眠门诊检查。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的小伙伴们，记得订阅、追踪以及开启小铃铛，才不会错过精彩的影片。我们下次见。